郭新年，我再问你一遍，那个人到底是谁？我跟你说过了，这是我的私事，我不会回答你。还给我打埋伏。这个人到底该不该信？你给我们一个痛快话。必须相信，我们没有别的选择了。我不相信。从一开始我就被吓着了，我怀疑是因为他们找不到我们，挖了个大坑让我们往里跳。我反对你怀疑一切的态度。一份好的测评报告对上首页能起关键作用。万一呢？他给我们的评测报告和苹果商店看到的评测报告不一样，说不定我们就会被所有的软件系统拒之门外。到那个时候，你哭都找不着坟头。你打开手机，你看看 App Store， 里边有多少软件？光手机应用软件上千种不多吧？没有好的推荐，没有下载量，咱们就被埋没了。我们只有1天时间跟狐游、跟捷讯竞争，为什么不能试一下？那我们就举手表决吧。反对的举手。卢克。我能最后一个吗？不行。你用脑子好好判断一下。你是软件工程师，你是有智商的，你也是股东之一，你觉得靠不靠谱？你别跟着别人走。我还是选择相信老大，我同意发。杨洋。我觉得不靠谱，一般走运的事儿跟我都没什么太大关系。我是被你们忽悠了，跟我妈说结婚，把我嫁妆钱都骗出来花光了，我现在都没法回家了。你们别让我这么担惊受怕的，行不行？我反对。你别怪我，你事先也没跟我说清楚。我再重申一遍，这很可能是个圈套，是金晨和罗卫这帮王八蛋设的圈套。就说罗卫，什么东西啊？白天来一趟，晚上我们就被车撞了。他不就是一带路党吗？金城现在势在必得，弄得我们躲在这儿。现在又搞了一个迷魂阵，你们就往里钻，啊？我把话搁在这儿，你们信是你们的事儿，我肯定不干。别说气话了，怎么着？你还真不干了？还有活干吗？啊？捷讯发布这么长时间了，他直接预装到手机里。全国手机销量一天多少台？几十万、上百万。狐游做广告做的规模这么大，上线2周了，我们呢？上线1天。洛维斯也不能为了我们推迟投资会。你教教我还怎么干？那要照你这么说，那别干了，咱们趁早散伙吧。我们努力那么长时间是为什么呀？问得好，我们努力那么长时间是为什么？为什么？傻蛋呗！要不是出这2次事儿，我们早成线了。哎呦，你还成猪八戒了？你这动不动就分家。猪八戒还有高老庄回呢，我回哪儿去啊？我抱着几台破电脑回去啊，除了不开机什么都没有，这就是一款废物。你早干什么去了？什么是废物？你给我解释清楚，什么是废物？没人用就是废物。钻石值钱吧？它埋在土里就是破玻璃，狗屁不值。信息时代晚人家1天就是废物，现在晚人家2周就是废物里的废物。你说魔晶是废物就不行，
我就不是废物，我就还不一样。他跟杰勋，他和忽悠，他不一样。是你曾经说他特别有价值了，啊！你现在说话算什么？你说话他放屁你啊！我承认，我说过他曾经有价值，那是在泄密之前，那是在我们被车撞之前。可是我们某些人清醒糊涂，把他变成了废物。不是废物是什么？现在没有价值了。我跟你解释清楚了吗？你听得懂吗？我听得很清楚，你想要让魔晶安乐死。就因为我曾经犯过很多错误，所以你怎么都不肯再给魔晶一次机会。请大家相信我，我用我的人格保证，我的这个朋友是可以信赖的。不管你同不同意，我都会发。高迪，我认识最谨慎的人，可能我这辈子再也找不着这么细心的合伙人。一直以来，我都非常非常尊重他的意见。所以，不管他说什么过火的话，我都能理解。但是对不起，高迪，今天我同意发。你确定要跟这两个疯子站一块儿吗？如果我们不相信评测师，直接把它发给苹果商店，肯定是一死。好。如果像你说的，这是金城罗维埋下的坑，我们跳下去不也就是一死吗？赌一下有什么不可以？现在是3-2，我发了。我想要怒放的生命，就像飞翔在辽阔天空，就像穿行在无边的旷野，拥有挣脱一切的力量。
想要怒放的生命，想着很想在无人深处，就像飞行在无边的旷野，拥有挣脱一切的力量。就像伫立在我不知点，就像穿行在最惨的星河，拥有超越平凡的力量。我想要怒放的生。就像穿行在无边的旷野。老大，你看我手上的血管都凸出来了，我这是不是打电脑打太凶，静脉曲张了？你看，静脉曲张都长腿上，没听说过长手上的。我这肯定是静脉曲张，而且我现在不光是手，我胃都曲张了，天天吃方便面。我今天必须得回自己家睡，我得泡一澡，我得享受一下个人生活，不能再这么狼狈不堪了，绝对不能一睁眼全都是方便面。来，把这杯热乎的39味太喝了。我们俩也不能再这么狼狈不堪了，我们要享受一下爱人世界。求求你了，让卢卡休息一下吧，人家都静脉曲张了。卢卡啊，守住了啊，守得住光荣，守不住也光荣。对对对，我今天也得回高木咖啡了。今天，要不你跟我走，睡我那儿。我这人福大命大，保你一切平安。明天咱俩一块儿去洛菲斯。哎呀，谢谢谢谢，我现在是连脚趾头都不想挪动一下了，我就一个人在这儿坚守阵地了，让我好好回味回味这些天咱们的光荣历程。今天你说说，明天魔镜的命运会怎么样？算命这事儿，我也不会啊。你姑妄言之，我们姑且听之。老大，你可别乌鸦嘴啊！你给我们来一段鼓舞士气的。那就得来段毛主席诗词。今日长鹰在手，何时不住苍龙？新年，祝你好运，也祝你好运。查了吗？下载量多少？没网，信号不好，查不了。你的呢？这可能让人屏蔽了，信号不好。有网也不敢查呀，这才上线1天，哪来什么下载量？温迪，彭总说马上开始。各位听一下，今天捷讯第1个发言，忽悠第2个发言，魔镜第3个发言。自由发言的时间限制在5分钟之内，然后接受分析师的提问，回答问题的时候尽量简明扼要。各位听清楚了吗？
新年。温迪，怎么了？他刚才叫你温迪。温迪是我的英文名。你还有英文名？我刚才说的你听清楚了吗？很清楚。我第3个发言。好。哎，老大，你跟人混的挺熟啊，你是不是跟人？那个啥，别出来，我还把我当做开会。今天会是最精彩的一天，谜底即将揭晓。我代表洛菲斯感谢3家企业能来到这里，给了我们一次投资的机会。谢谢大家。下面请捷讯的代表发言。捷讯是华夏通讯和东方网通捆绑销售的软件。大家手里拿到资料已经很清楚地展现了我们未来的商业前途。我们需要洛菲斯的投资，我们更需要一个像洛菲斯这样有国际背景、有国际声誉的公司为我们保驾护航。捷讯的使用费用将来会不会考虑下调？1块钱一条很贵吗？我觉得有点贵。你在洛菲斯做分析师，1个月能挣多少钱？有那么惨吗？我们尽量提相关的问题。也许捷讯呢是个好的软件，但是价格有点高。除了特殊情况，没有人会把它变成生活的必需品。那是你觉得它不是生活中的必需品，你代表不了所有人。请看这张图，这是捷讯上线到现在为止的实时销售成绩，170万台。捷讯是一个捆绑型的软件，它不存在粘合度的问题，而且无法删除。170万台手机也就意味着有170万人在使用捷讯。这个黄色的水银柱还在不断增长，它随时通报全国手机的销售状况。请看这张图，这是捷讯上线以来的收入，这是植入捷讯手机的数量和预计的年销售额评估表。大概到今年年底，会有700万台以上的手机安装捷讯。当然了，这还是个保守的预估。下面请胡油的代表发言。这是我们狐油第2周的实时下载量，还说得过去吧？狐油最看重的是客户的私密性，我们会为我们的客户提供的是4分钟更换一次的动态密码，安全是狐油的最高宗旨。然后，除开邮件功能之外，狐油还会为各位提供的是各种各样的生活类的综合性服务，比如说。您可以通过狐油来查天气，来订机票、订餐、订各种各样的票，交各种各样的生活杂费，等等等等。未来，我希望狐油可以涵盖
所有的生活类服务。当然，这个是在未来。还有，狐游的最近一次升级，增加了一个很有意思的小功能——兑奖。现在我要着重的介绍一下我们的兑奖功能。我有一个新的创意，做一款手机上的对讲机，就是有声音的短信息。只要您安装了狐游程序，您就可以和世界各地任何一个角落的同样安装了狐游程序的人实现即时沟通，实时兑奖，而且兑奖功能是免费的。我希望狐游永远免费。完了。不要脸啊！这就是郭庆年的好朋友、好兄弟，把我们的核心内容都抄了，抄的连骨头渣子都不剩。这个下载成绩应该是相当不错的。我想问一下你们未来的战略走向。未来，我希望狐游就像是一粒种子，可以生根发芽，可以开枝散叶。我甚至希望各位将来手机里只有狐游这一个程序。它都涵盖了些什么？涵盖一切，你所能够想象得到的一切。我认为这个世界已经足够复杂了。我希望通过狐游，让大家的生活都能够变得更简单一些。你怎么能确保达到这样的未来？通过研发，通过合作，通过合并。我希望团结业界所有优秀的个体、优秀的公司。我希望把大家都团结到狐游来，大家一起奋斗，一起来构建一个更美好的未来。有一天，我们不再讨论安卓系统，不再讨论苹果系统，我们讨论的将是狐游系统。很大的理想嘛。人嘛，还是应该有点理想的。万一实现了呢？最后一位，请魔晶的代表发言。郭庆年，加油！那个魔晶的资料大家都看过了，我觉得可以直接提问了。郭总，前几次项目对接会你都有很精彩的发言，这次怎么不爱说了？因为魔晶我已经做完了，我的精彩也用完了。什么意思啊？别着急。魔晶是不是已经上线了？上线了。昨天我们
刚给苹果商店送过去，安卓系统也送过去了。下载量是多少？不知道，没敢看。就1天，肯定没有他们俩高。查一下。放大屏幕上看。回到拉萨，回到了布达拉，回到拉萨，回到了他的家，回到拉萨，回到了布达拉。回到拉萨，回到了他的家，回到拉萨，回到了布达拉，回到拉萨，回到了他的家。我可以吗？姐，来不了了。我也不行，不行了。
玩不了，咱俩换一个。走。我们去玩。快点跟着我啊！我去吐一会儿，你们接着玩。朱经理。为什么？是我不够聪明，还是我不够努力，还是我不配你们洛菲斯的投资？为什么？为什么我会输？为什么？洛伟，你想要的太多了。你不可能抓住空中所有的气球。你有了邮件功能，还想要社交功能，还要订票、导航，甚至连魔镜都山寨进去。我的理念没有错，追求完美不是错。对待感情你也一样。有了我，还想要纳兰，你太贪婪了。贪婪？人要是不贪婪，到今天还住在山洞里呢。人要是不这样，到今天还在饿着肚子。人就是因为这样，人才学会了狩猎，学会了耕种。人类就是因为这样，人类才给自己盖了小房子，发明了汽车，发明了飞机，发明了一切的一切。人要是不贪婪，人类就走不到今天。贪婪，说起来难听，谁都不愿意承认自己贪婪。人要是不贪婪，人到今天还是耗子。老爷，少爷这儿，您能不能帮我告个假？我知道，我知道，你辛苦，但我没有人手啊，得有人盯着他，我1分钟都放不下心来。你走了，我怎么办？你再多帮我几年，我教他学好，我教他尊重你。很沮丧吧？天塌了。我劝过你，
不要去和他们争。他们要的东西，你一生下来就全都有了。你不需要向任何人证实你自己。跟进了不听了，我觉得到这个时候啊，应该争一下了。我会说服董事会继续支持捷讯，给你充足的资金，让捷讯占领全世界。爸，他们侮辱你，也是侮辱了我。罗威，你太自私了。所有人在你的野心面前都是狗屁。你敢告诉我，你保险柜里装着什么吗？装着一份合同，上面写着要退还我投资胡油的原始资金150万。你是想拿到洛菲斯的投资以后，就把我一脚踢出胡油，是这样的吧？你为什么要偷看我的保险箱？是。我就是翻了，要不然我到现在还是个傻子。罗威，你到底要骗我到什么时候？我没想骗你，我留在保险箱那份合同，我的合同其实是给你的保障。你别解释了，你不就是想让我签字吗？好，去，把保险柜打开，把合同拿出来。我现在就签，谁不签谁是王八蛋！我绝对不是为了骗你，我在这么我有多少钱我花不完呢？啊，有多少钱给我花不掉，我把那些钱留下来。还有良心吗？我不是想要骗你呀！你要房子的钱。口声声说爱我，我的好心都喂了狗，我真是瞎了眼了，我真是瞎眼了！干什么？全世界都可以不相信我，全世界都可以恨我，但是你不能，你一定要相信我呀！我凭什么相信你？我现在一无所有。你让我凭什么相信你？你冷静一点，你……我错了，我改还不行吗？我可以修改忽悠，我可以修改一切。全世界不是只有你们洛菲斯一家投资公司，我可以改，我什么都可以改，只要我还有你。你一定要相信我，只要我有你，我们就有一切。你一定要相信我，你一定要相信我。你的产品就是垃圾。你说什么？我说，你的产品就是垃圾。你可以说我是垃圾，但你不能说我的产品垃圾。
也是垃圾。平凡又普通，美与众不同，别人眼中的我，谁不想成功，梦醒成英雄，在你眼中我不同。今生只有你看好我，只有你相信我有梦，有你带给我的星空，从未想过离开过。爱带你我走很久，幸好你在左右，陪我从无到有。爱该不该再等候？快将爱说出口，与你相守。幸好你在左右，陪我从无到有。爱该不该再等候？快将爱说